的反光度其实算蛮高的。看看他的那个，这里都是连续的急弯，好像二档有点多余啊。我觉得我现在又换个三档，对啊，然后进弯才刹车，对啊，入弯前不就是踩？其实就是记得入弯前大概减到一个速度就进去了。然后这种急弯，这个右急弯就不要太快，退二档。像我现在要退二档，有没有？嗯，你上次有点外抛啊，对不对？对，幸好没车对象。对啊。对，高铁车。看得到他吗？看不到，看不到。方向好，没关系。然后这种弯，我觉得我还是在三档，我觉得。对啊。所以你的识别算很低的。杨金的节奏差不多都是这样，了解。关，你看刹车，他进去。我现在会比较害怕的是说，弯中才退会不会有点来不及？不会，不会，入弯前先退啊。对啊，我的意思说，有时候掌握度没那么好的时候，不知道这个弯中弯中也退也不会来不及，因为这反应算快啊。对啊，那这种比较急的，我就先按二档，入弯前我先按二档的吗？安全的，你知道吗？有点直线，我就入三档。这车子应该要滑出去吧？对啊，就被拖回来，他又跑进去。会不会我们追上波迪？可能啊，他可能没有挑，没有那个挑战者就 RV 啦。刚刚这是撞到什么东西？不知道，应该等触底啊？怎么？哎，对啊，其实我不知道怎么分触不触底。这个声音很像我撞到我辐条上三脚架的声音，所以是阻尼跟弹簧都不够力。不是，你也没降很低吧？不算低吧，两指到三指呢，还是真低，还好。其实我发现你两千转到三千转，扭力也蛮够。可是我看官方数据是4400左右，
要站。有艇哦。嗯。今天都遇到很好的。上刚刚的机车哦，连刹车都没有软，没有软吗？你开这条路有软过吗？第一次开的时候，因为可能路不熟会一直踩，所以后面有明显软掉。但如果是有些弯没有踩那么重就过了，可能没有热酸就不会太明显。没有到完全热衰了，所以我觉得